翠花每天起得比鸡都早，一大早她便一咕噜身子从地上爬起来，准备给一家人煮饭。孩子们还躺在地上裹着毯子睡得正香，只有勤快的二女儿披散的头发脏着小脸，帮着翠花抱来干柴准备生火煮饭。二女儿不但爱学习，也特别勤快懂事，她小小的年龄就已经是翠花的得力帮手，不管是耕地或者做家务都是一把好手。其他几个孩子都还在睡梦中，二女儿便和母亲一起开始忙活起来，抱来的干柴架进炉火，在昨天的剩饭锅中加入半锅清水，架在火上准备煮饭。趁着煮米饭的功夫，二女儿还不忘拿起课本，就着微弱的灯光复习着功课。此时其他几个孩子也陆续爬了起来，他们睡觉不脱衣服，所以起床比较简单，也没有洗脸刷牙的习惯。尽管热心人给他们送了不少牙刷牙膏，他们没用几次便束之高阁。翠花来到屋外，升起灶台，每次翠花煮肉时都会选择来到屋外烹煮，不知道是为了炫耀还是怕屋里有油烟。尼泊尔的雨季特别漫长，一到下雨天，山路泥泞，崎岖难行，哪里也去不了，孩子们也没办法去上学，索性便在家里做上一顿美食犒劳大家。这种下雨的天气，如果能够吃个火锅，涮些牛肉和青菜，肯定相当惬意。趁着翠花生火的功夫，小栓准备将煮好的米饭端下来，不小心手一滑，米饭洒在了地上。他趁着翠花没看见，赶紧用手抓了起来，重新放进饭锅。每到下雨的时候，走廊里便是最好的去处，又能避雨，还可以欣赏着雨中的美景，领略着山中清新的空气，欣赏着大自然的曼妙。翠花取出一大盘牛肉干，准备煮上一锅牛肉吃。一大早就要吃肉，在咱们看来有点不合常理，可能是因为天气潮湿，翠花担心牛肉放坏吧。一大早，翠花便端了一盘牛肉干，准备煮上一锅牛肉吃。这些牛肉是前几天摄制组给送的，悬挂在屋顶，表皮已经有些风干。趁着今天下雨闲来无事，翠花索性煮上一锅，让孩子们过过瘾。她做饭不知道荤素搭配，而且也掌握不住食材的用量。这一盘肉干看着有5-6斤，翠花准备一顿统统煮掉。既然要吃，就要吃个痛快。牛肉干不太好煮，翠花为此特意借来了邻居的高压锅，将肉干用镰刀切成大大小小的块，随后在锅中撒入一把粗盐，倒入一把咖喱粉，切好的牛肉直接放进去即可。吉娜和小美做肉就比翠花讲究，他们一般会用油将咖喱粉和洋葱炒香，然后再和肉干一起烹炒。翠花则简单粗暴，喜欢一锅乱炖。高压锅中倒入半锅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架在炉火上，大火炖煮上5、6、7、80来分钟。眼见时间已经接近中午10点，孩子们直到现在还没吃到早饭，一个个饿得肚子咕咕叫。他们挤在翠花的身后，望着锅中的牛肉，闻着肉香味儿，馋得直流口水。小栓将米饭从屋里端出来，便赶紧闪身躲到了一边。翠花果然还是看到米饭上沾了不少尘土，知道是小栓把饭给洒了，气得骂了小栓几句。他将上层沾脏的米饭铲掉丢弃后，在盘子上盛上米饭，浇上牛肉和肉汤。孩子们并排坐在门口，用手抓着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。小栓作为唯一的儿子，即便偶尔犯错，翠花也是极度容忍。如果换做他人，就不是挨骂这么简单了。由于网友们经常说翠花手抓着吃饭不太干净，所以翠花今天学着用起勺子。勺子太小，而且她多少有些不太习惯，总感觉不如用手抓着吃得畅快。肥美的咖喱牛肉干被高压锅炖煮得恰到好处，虽然只是放了几粒粗盐，但是味道却也格外好吃。今天不用干活，这顿饭一家人吃得不紧不慢。
他们每日的生活悠闲自在，没有过多的压力，每天气定神闲，从容不迫。这是否也正是你所期待的世外桃源般的生活呢？感谢观看，谢谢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